您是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张卫民。从哪里来？我来自海南儋州。今年多大？今年41岁。那你要表演的是什么呢？今天我用女声弹唱一首歌曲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开始练表演。其实我知道你对我的好，可他也曾经是你的宝，命运在和我们开着玩笑，明明不能相爱偏要遇到，碰是我不好，今生又迟到，注定不能做你的主角，不想我没错到无可救药，不敢再奢求你温暖怀抱，我多想能够陪你到老，只是我们没能早点遇到，错误的爱别再让它燃烧，请你也原谅我一个人走掉，我多想能够陪你到老，可不想让你承受负心煎熬，就让我们把这段情忘掉，心中的痛不想让你知道。